哦。到那个边上有点痛了，他在背，写上个在一痛嘛，再倒一下嘛，就是他上面贴上来，还有是那个烟上很堵，是吧？贴合了吧？这样不抓的对的，他就确实抓了。这要是有这个例子在路上，你更学着了，他只更弄那个难学的老弄啊。实际上个啥这个烟筒啊，挂的六个，你看一头挂的，这个挂的两个嘛，这里挂的，这个规矩就不对了，这个。还多少没有？拿到的。吃了，吃了挺多。我们是两都开进来呀。啊，对，这个路刚才一直知道的。好，然后在这个路上。明天早上来下吧，是吧？明天早上来下吧。往你的手机跑，往你这个里跑，看这个把这个你看出来。没有这样知道了。他说陈看采集手。这个嘛，你知道就是那个。我知道那个，买这个东西，这个皮嘛，还是两皮的，他们打拉车嘛，还是好点的。好了，提供，提供。